这里是5个在泰国芭提雅的养老生活频道。今天看一套 Majestic 啊，中天菜市场对面的养老公寓。今天看一套芭提雅中天啊，这个海边800米的中天菜市场对面的一个老公寓 Majestic 啊，这是一个28平米的大开间，瓷砖也是全新的啊，全新的装修，但是是空房啊，有一个全新的松下的变频空调。右边是个卫生间，卫生间有这个洗漱盆跟这个马桶都是新的有个花洒，但是没有热水器需要自己买个热水器，1000多2000铢。下面有一个洗拖把的水龙头这里有排气扇卫生间瓷砖都是重新贴过的卫生间和客厅虽然重新切过，这个房子有3.3米高是美国开发商的差不多有30年的老公寓。重点是这个阳台非常稀缺的一个大阳台是5米长1.5米宽的大阳台。这个阳台一般在这里做厨房一般在阳台做个水管做厨房，它有地漏有地漏可以排水的，那里有地漏可以排水的。然后这个不西晒这个变频的松下变频空调。这个房子到双条车路口，出门20米就是菜市场，左边莲花超市，右边711，然后左边还有 mini Big C 步行到双条车路口，2路上的双条车路口大概300-400米吧，400-500米400米多米这个楼高3.3米，住着没有压抑，插座都做好了，直接买个冰箱沙发床就可以了，买点家具。这房子出租的话，租金可以租的比较好，如果家私家电配齐了，租到5000多铢这个回报率还是非常高。现在价格非常美丽，这个是一个空房大概17万人民币一个空房。